现在我们来谈谈这个咳嗽和伤风感冒的原因。咳嗽呢是很通常通见的一种的疾病，伤风感冒也是一样。咳嗽的原因呢是有两种，一种呢是属于外感咳嗽，一种呢是内伤咳嗽。外感咳嗽是什么呢？就是风寒、暑湿、燥火这些细菌在空气里面，随着我们的呼吸进入我们的鼻子，进入食道，伤到我们的肺脏。那么肺这个抵抗这个细菌的功能呢又很衰弱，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就会咳嗽。第二种的咳嗽是属于内伤咳嗽。内伤咳嗽主要是因为身体虚弱，脾胃虚弱，这个脾虚生痰，阴虚火旺，肝火上昂，化成火来犯这个肺，伤害到这个肺。肺是金，火来克金，那么肺的阴跟肺的阳呢它就会失调，就会造成这个咳嗽。因为脾是生痰之源，肺呢是藏痰之器。如果这个脾给它健康，肺就没有咳嗽跟痰，所以这个是主要的原因。下来我们谈谈伤风感冒。伤风感冒也是很通见的一种的疾病，主要的原因其实很简单，就是一个人休息不够，睡眠不足，还是连续几个晚上迟睡，那么呢你的肝火就会上昂，胆就会潮湿。那么肝火如果上昂的话，你会造成身体里面的阴液跟阴精呢就会不够，这样的话呢肺就会受影响，肺阴不足，这样的话呢你就会感觉抵抗外来的病菌的功能很弱，所以造成呢你会伤风感冒。那么伤风感冒还有两种，一种是外感风寒，一种是外感风热。风寒来的时候呢，就是说你身体头会痛，身体会痛，也会感觉有一点怕冷，这个是属于寒象的。风热，外感风热呢，是你头痛，你喉咙也痛，你会感觉身体很热，很不舒服，这两种。那么我是推荐可以用过生草药来调养，无论是咳嗽也好，还是伤风感冒，你可以用滋阴降火这一个方，就是16号、106、23，加上这个001跟002。你一天吃3次，每一种你放5个药匙，不要放太少，放5个药匙。你放太少，它效果会比较慢。你放5个药匙，多一点没有关系，因为它是自然的草药，当作是粮食来吃。如果你感觉咳嗽的时候痰很多，那你就要把那个002放多一点，106放多一点。为什么要这样放呢？106它能够软坚散结，把这个痰化为一体，那么呢可以来揉跟滋养这个肺腑。002的话，它能够加强这个脾阳的运作。脾如果是一健康起来，它就不会再生痰。我们刚才谈到脾是生痰之源，肺是藏痰之器，所以用这个方的话呢，会帮助到解决这个问题。